它是一个神秘的漩涡，无数途经于此的货轮、军舰、潜艇、飞机都离奇消失，又被称为魔鬼三角地区。它就是百慕大三角。我是老 A， 今天老 A 和大家一起聊聊这个死亡三角。百慕大三角并非是一个特定的地名，你在任何一张世界地图上都找不到它，即便你正在跨过它的边界线，你多半也浑然不知。它就像一个神秘的巫师一样隐藏起来，让人摸不清它的真实情况。但根据历年来发生的一些神秘事件来看，百慕大三角是真实存在的。百慕大三角位于大西洋西侧百慕大群岛、佛罗里达海峡和大安的列斯群岛东端的波多黎岛之间3点连线形成的三角形海域，面积约390万平方公里。其并非传言中特别危险或异常的海域，与其相关的谜团多是对失